FX 168财经报社香港讯，周五7月27日，欧市盘中，欧元美元持续下挫，最低跌至 1.1619， 美元每日元震荡走低，交投于111上方。今夜，聚焦美国二季度 GDP 初值报告。据彭博调查的经济学家预估中值显示，美国4到6月国内生产总值GDP 环比折合年率要在 4.3%， 最高预测值则达到 5.4%， 美国第二季经济增速或能达到 4%， 创下2014年以来最高纪录。美国总统特朗普隔夜又泄密数据，昨天概述了他对周五将公布的经济增长报告的预期，打破了历届总统避免在报告发布前对数据发表评论的传统。特朗普预测经济增长数据将会强劲。关于欧元，外汇资讯网站 Daily Fact 专文指出，一旦美国二季度经济增速一如预期录的优异表现，要将进一步加剧欧元美元跌势。欧元美美元隔夜已经遭遇了欧洲央行鸽派利率决议的一锤重击，亮丽的美国 GDP 数据量进一步扩大美的债券利差，加剧欧元卖盘。目前欧元美元继续在区间 1.1850 到 1.1580 内维持震荡，尚未显露出任何突破区间的迹象。尽管美国 GDP 报告可能引发欧元美元抛售狂潮，但区间 1.1570 到 1.1600 的支撑强劲，汇价有望再次止跌。短期阻力则关注 1.1720。 关于日元， Fox Street 首席分析师专文指出，即便如此，达到 4.1% 的 GDP 增长不应该对货币产生太大的影响，因为它已经被消化了。不过美元日元的反弹可能会更大一些，因为现在看涨的人正在观望。不过若数据低于预期，尽管高于第一季度数据，也可能引发美元多头在周末前获利了结。四小时图显示，美元日元上行潜力有限，因为汇价勉强持稳于持平的200均线上方，但仍低于7月升幅的 61.8%， 北波纳系回撤为 111.40 水平。技术指标走高，但仍低于中线，没有足够的动能来确认未来的进一步上涨。近期的短期支撑位于 110.91 的日内低点，跌破则将考验周内低点 110.58 水平。文章还指出，支持位在于 110.90、110.55、110.25， 阻力位在于 111.40、111.85、112.20。 不过 FX168 财经网早前在一篇文章指出，从特朗普早前泄密5月非农数据来看，当时美元遭遇卖市时的行情，因此熟悉的一幕可能再次上演。一旦今晚数据表现符合预期，也就是创下2014年以来最高纪录，美元可能又会遭遇卖市时的行情。换句话说，如果熟悉的一幕没有上演，亮丽的美国 GDP 也将引发市场剧烈波动，美元可能进一步拉升，欧元、日元等 G10 货币将遭遇更猛烈的抛压。无论如何，因为特朗普提前泄密了 GDP 数据，今夜市场势必将迎来大行情。校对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